嗨，大家好，我是应石，今天是2025年8月17号啊。我们今天呢随便聊几个热点话题。这个比较吸引我的是这个因主人呢欠钱，说狸花猫啊将被法院拍卖，起拍价500元钱。这个比较有意思啊，说扬州经济开发区人民法院呢在阿里拍卖啊发布一则拍卖公告，拍卖啊物品不是豪车，不是名表，也不是古董字画，而是一只3岁的狸花猫。起因呢是主人欠下了债务被法院执行，所以可怜的猫咪啊要被拍卖了，起价呀500元。这个最有意思的是什么呢？说这个3岁的狸花猫为公猫，已经打了2种疫苗，未绝育，健康状态良好，被本院呢现在扣押在开心宠物店，拍卖将于9月3日10点开始。据说呀，这个已经有几十个人啊，然后已经是报名了。这个昨天在抖音上之类的有好多也看到了这个信息啊，觉得这个真是就是悲喜交加。怎么讲呢？这个真的是拍卖的这个主人，就欠款的这个主人，真的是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了，就是什么都没有了啊。所以说这个最后手里边这个个人资产，就包括什么手机号码呀，什么这个饲养的宠物啊，乱七八糟的，反正只要是能称得上资产的东西，都拿出来给拍卖。说这个狸花猫啊，它本身价值不高啊，但是说这个饲养在这个宠物店啊，扣押在这个宠物店，这一年支出的费用呢，好像达到万余元。这个呢，我也不是很清楚啊，但是只能说吧，如果真有喜欢这只狸花猫的呢，就那个拿回家去这个一收养吧，是吧？500块钱表表心意吧。至于说这个能拍多少钱呢，我不是很关注啊。之所以我能关注到这个信息啊，一个是我这个人呢是比较喜欢小猫的啊，而且在我这个学生时代的时候，家里呢也曾养过一只这个狸花猫，所以说长得还挺像啊，对吧？狸花猫不都这样吗？所以勾起了我这个童年时候的一个回忆啊。所以说希望它能找到一个好的主人吧。不过说这个说，毕竟啊是欠债，这能走到法院执行这一步啊，说明这个已经是名下没有什么财产可执行的了。说就到这一步来讲的话，我其实还想呼吁一下，就是能走到这一步，如果不是恶意的这个避债，或者说是怎么样，对不对？就是像那种背债务的那样的，如果是真的走到这一步了的话，就得饶人处且饶人吧。就是能不能有这种叫做个人破产制度啊？虽然我知道啊，像这种个人破产制度呢，可能在咱们这个实行起来比较难，但是吧，这个是未来的一个趋势。也就是说，什么样的情况能达到个人破产制度？那说如果说是能达到的，满足各种的条件。又没有说这个玩这种花活套路，什么转移资产呢？什么像这个许家印似的，对不对？人家这个把这个资产转移出去，什么夏海军的之类的，那不像这样的话，其实说还是给一条路吧。对，就只能说是因为像这么讲吧，说谁都不想破产，是不是？换句话说的话，自己养的猫是吧？自己养的小宠物，什么叫宠物？大家想想啊。这种东西说能达到被拍卖的程度，其实都已经暴露出来了。就是说，一旦这种情况，它真的是没有什么可执行的了。虽然法律的意义上来讲是保障这个这个保障就是咱们说这个债权人的这个利益，但是吧，咱说走到这一步当中的时候，应该去更为人性化一点，对吧？就是说，毕竟这个方面上来讲的话，是大家双方都不愿意看到的。但是发生这个问题了，还是要这个叫做这个往文明程度高的方式上去解决吧。这样的话也叫做怎么讲呢？就是一种叫做文明的进步。然后一则消息呢，也是引起我的关注啊，说这个13人啊，在这个内蒙古露营啊遇山洪，然后呢导致什么呀？说这个8人遇难，4人失联。这个13人失联啊，这后来是这个1人获救，8人遇难。这个咱们说这又是一起这个悲剧啊，这个叫乌拉齐啊乌拉特后旗乌盖苏木东乌盖沟上游突发山洪，造成野外露营，这13人失联。我对这个事情上呢，怎么讲呢？大家都知道啊，这2年呢，可能是像这种自然灾害呀，像这种这个雨呀，对不对？干旱呐，这些东西都是有的，高温啊这些，我相信这个不是1天2天的一个事情啊。而且吧，这个出行游玩，我们最重要的是什么？是安全，对不对？就是说1000到1万，你做出来的这种行为，你是要为自己的行为负责的。
那些什么去什么那些什么未经这个开发呀，或没有这种安全保障的什么野的山林呐、地方啊，去露营，这本身就存在着风险。今年咱们都已经出现多少次这样的事儿了？是不是？像那个什么惠州，我记得我做节目时候说这个，也是一个什么网红的一个点儿，也是这个水突然来了之后，是不是也造成这个死亡？还有哪儿来的？就再加上这个好几次这样的一个事情，就是说。这个为什么每一次惨痛的教训都没有得到深刻的这个记忆呢？而是大家还是根本就不关注这个呢？我知道现在啊，很多人可能就是喜欢这种，就是探索啊，创新，是不是啊？找到这个大家就是找到自己会玩啊，找到一些这个小众的这些地方。虽然我也承认啊，但是我跟大家讲，我为什么对这个事情上就一直非常在意，就是说这个安全性。就是小时候我在这个小学4、5年级的时候，我们组织上我们的这个老家的这个一个森林公园去玩。这个学校组织的森林公园呢，是这个国家级森林公园，非常的这个就是说咱们说白了就非常的安全，对吧？然后呢，我们这个就是安营扎寨嘛，对吧？每个地方都到每个地方专门做些什么活动之类的，然后每个班都有自由活动的这个区域。哎，我当时啊就在那样的一个情况下，我就走丢了，大家想象不到吧？我居然就走丢了。然后呢，非常的怎么着呢？非常的害怕。为什么？就是即使知道啊，可能距离我不远，有很多很多我的同学、老师什么的，毕竟是这个全校，咱们说这个小学这个出去了，你是咱说10个班，对不对？动不动就是咱说这个不说这个几百号的人是肯定要有的了。结果呢，我生生就走丢了。最后呢，我是走来走去，哎，当时心里非常慌。然后终于看到了另外一个就是说跟我差的挺远的一个班的位置，然后就慢慢摸索回自己班了。这也就是啊，从小就给我种下了一个什么这个咱说这个影子，就是说安全，就是那种不安全的地方我从来不去，像那种什么旮旯啊、胡同啊，什么就那种就是说人烟稀少的地方我从来不去。对吧？就这种东西，为什么就勾起了我这个，就是说内心里当中对这种事情的恐惧。我知道没有什么比安全更重要，也知道就是你要做出这个事情，你要承担什么样的代价。所以当我看到这样的问题的时候，我只能说，就一次次惨痛的教训，并没有得到这些人的注意，而是怎么讲呢？而是还是用自己的这种无知，或者说自己用自己的这种行为，一次次的用生命去来验证这些事情。所以出现这样的情况，你想8人遇难，4人失联，什么概念？是不是意味着多少个家庭，对吧？有可能这里面当中，对吧？要造成多大的这个痛苦？没必要，对吧？出去玩，安全还是第一，这个是重中之重，对吧？别说哪儿那个，咱说，比如闹什么问题了，你非往那儿跑，对吧？哪儿热啊，或者是怎么地了，降雨了，你非往那儿跑，那我只能说那你这个事情你赖谁？所以像这样的情况一次一次报道了之后，真的是希望给很多人注重这个行为吧，就是注重自己的行为。当你做出来一个行为的时候，你是否能够去为这个行为去买单？如果你自己没有这个能力，或者说自己无法为这个事情去这个承担责任的话，那你就要三思而后行了。未来一定是这个样子的。所以啊，有的时候不要为了说一些是吧，这个咱们说白了是可能是出圈，对吧？说的这个，咱们说这个发的这个，对吧？拍的这种各种各样的东西，或者为了自己的一些就是比较新颖的想法，然后结果呢，往往忽视了最重要的一个东西，还有所有东西都建立在生命安全上。然后呢，咱们就谈一个话题啊，这个比较我怎么讲呢？说这个可能是大家都比较清楚啊，经常听到的就遥遥领先，对，就是这个。今天这个华为啊，这余承东说回应啊，遥遥领先被调侃，说只有领先比较多的时候才说。等一下啊，咱们就往下先梳理一下。说作为这个华为的这个常务董事啊，终端这个 BJ CEO。这个智能汽车解决方案的 BJ 董事长余承东啊，在发布会上频繁使用“遥遥领先”来形容华为的产品，这一说法已经是国内科技圈的一个热梗，并入选了2023年的10大网络流行语。他在华为的发布会上多次提及“遥遥领先”，隶属啊，在最近的问界 M7 发布会上至少说了5次“遥遥领先”。在更早的华为 Mate 40发布会上，据媒体统计，他在发布会上整整说了14次“遥遥领先”。然而，这种频繁使用“遥遥领先”的说法也遭到网友的调侃和戏仿。
这种调侃主要是针对余承东夸张的语气和高调宣传，这一调侃成为了网络流行语，进一步扩大了余承东和华为的知名度。但是在华为这个叫花粉年会上余承东对这种调侃做出了回应。他表示自己在一场发布会中使用遥遥领先的次数并不多，有一次一个都没有，只有在华为在某个领域领先比较多的时候才说。他强调遥遥领先是不容易实现的，每一次领先背后都需要研发创新、投入技术和不断努力的结果。作为研发出身的他了解到，华为的领先是指通过海思麒麟芯片、鸿蒙操作系统、华为影像等核心技术突破来实现。这些技术的突破离不开大量的研发投入和时间积累。后面呢我就不给大家念了咱们就说就只是针对这个遥遥领先，也是不知道何时起就突然就有这么一个词。但是呢，我知道这个代表的是谁，对吧？咱们都知道这代表是华为。首先我不黑不垒我用过华为手机，包括现在我依然在使用一台 Mate 20手机，对，没错就现在还在使。我之前还拥有一台 P20 手机，所以我也是真金白银的使用华为手机。当时华为在发布这两款手机的时候，我真的觉得挺不错的，对吧？就当时是跟什么徕卡是吧合作，那个是成像。它这个怎么讲呢？就苹果照的真实一点，这华为的呢给我的感受呢就是说带点这个渲染，但是呢不错。而且我当时去泰国旅行的时候，我们一家三口，我们带的就是2部华为去拍的照片，到现在很多照片看到的当时都是用那个华为拍出来的。这个怎么说呢？当时这个状态感觉是什么呢？首先一点的话，如果国内的品牌有这个非常优秀的产品，我当然是希望去支持，这是我内心里面的底色。我觉得这东西很不错，对吧？同样有好的产品，我为什么不去尝试呢？但是后来我为什么要回归使用一些其他品牌，对吧？这原因很简单，首先我从事的这个对吧行业，我需要的不是带渲染的东西，我需要的是高清的，对，需要的是什么呀？就是还原的颜色。我不希望看到的是那种渲染的东西就单纯就这一点上，我只能选择就是我现在所使用的这个品牌，这个没办法但是呢，不代表说什么呢？我不支持这个品牌。但是到后来呢，有一段时间就确实比较反感，为什么？就跟这遥遥领先绑定在一起。遥遥领先没有问题，但这个话呢，本来就是说，当时是用在一种叫做就在那个情绪上点燃的时候，是一种炒作的一个东西，对吧？遥遥领先什么？正好击中了国人当中对于这种领先是吧？这是动不动就赢麻了，遥遥领先，清场是遥遥领先，对吧？这不维维老师说的吗？对吧？要不就赢麻了，要不就胡鑫老师，全都是动不动就赢麻了就完了，就是怎么样了？就这个当中我作为一个消费者，我作为一个使用的一个客户来讲的话，我清楚我所需要的东西是什么，是究竟是就是这个设备这个产品给我的是使用的比较优秀的产品，还是它真的是断崖式遥遥领先？那这是我是很清楚的。所以我当时觉得这个词实际上在我来讲是一种贬义词，但是当时这种宣传呢，对吧？这个尤其是这个余承东特别是愿意使用这个东西。我承认就是说一个品牌它确实需要制作一些这个噱头，对吧？就是说搞出来一些流量，搞一些这个热点，让大家感觉到说这个赢麻了遥遥领先，这个品牌无可替代，这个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呢，这个东西当你与这个词进行深度绑定的时候，这有的时候就会变成一种叫做怎么叫做这个回旋镖，会打到自己大脖子上。究竟什么叫做遥遥领先，对吧？这从字面上给我的感受是，就这个东西可能模仿2、3代，它都没有办法超过你，是吧？咱们比如说他刚才所说的操作系统、芯片或者是成像这些东西，那我平心而论，您觉得他这4个字能做到遥遥领先吗？当然是做不到的呀，对不对？我前2天也使用了一些三星的手机，什么那个 S25 Ultra 是吧？就那个还有一个这个就是这个什么这个信息天下，我还在测试了一下还有那个折叠的那些，我觉得都挺不错的。我不只能说这个百家有百家长，对吧？我这国产的很多手机，像什么 vivo、OPPO 对吧？这是什么？我那天测试一下，有一加手机，还有遥遥领先什么的，我觉得都挺好。就是说，每个品牌有它针对的客户与群体，就是每个品牌有针对的这个不同的这个价位，那每个产品最终面对的还是由消费者。所以你这一个劲儿的，就是说这个东西的时候，其实就到后面就变成了一种什么？就变成一种调侃，一种讽刺，反而是一种心虚的一个表现，对吧？你要通过遥遥领先来怎么样？来这个就是得到别人的这个认可，实际上真不是这么回事儿。
我记得华为总裁任正非啊，就是任老在一个视频上说我们究竟比美国强什么？我记得视频大家应该都看到吧？究竟强什么？是那个麻婆豆腐啊，还是什么来的那一段当中是领先吗？我们哪有说那个做到什么遥遥领先之类的？其实他对这个认知是非常的这个怎么讲呢？就是非常清醒的，就是我们能做到真正意义上做到遥遥领先的时候，那应该是对手望尘莫及。就对手可能追个10年20年都追不上，这才能在我的心中认为这是遥遥领先。如果说你只是觉得可能这一个东西你认为遥遥领先了，那只是你认为的遥遥领先，跟实际的遥遥领先完全不一样。我记得是什么呀？是苹果4发布的时候吧？什么什么这个改变世界啊，什么乱七八糟的，是不是有这个词？那我觉得遥遥领先和改变世界这两个词念起来可就完全不一样。所以啊，我更多的希望的是什么？就是实际上是我们品牌应该更多的具有自信，就是这个东西啊，不怕什么呀，模仿、抄袭、学，或者说跟着这个叫做这个脚步，对不对？你看小米苏7，人家对标就是保时捷，是不是？人家也说了，我就是对标保时捷，雷军可是说了的呀。对，那怎么样？哎，你看人家这个，你那天我真看了两辆苏7加一个保时捷，那个什么来的那车放那儿一起，我真差一点我就没认出来，真的是好像。那怎么样？人家是赤裸裸的对标保时捷吧？你得找一个这个优秀的竞争对手啊，对吧？你这动不动就遥遥领先了，你领先在哪儿啊？什么东西领先了？哪里做到领先了？有一些东西，所以说呀，不能说什么呀，沉浸在自己给自己设定到的一个这个，就是说这个就是这个圈子里，对吧？就像孙悟空似的，给你画个圈，你放那里不能出来，在这个圈里你确实遥遥领先了，但是你出去呢，经得起这个市场的这个，咱们说这个经得起市场的这个，咱们说这个。叫什么来着？就是验证嘛，对不对？客户呢，对不对？嘴上遥遥领先，那心呢？那他买别的呀？那这个是怎么回事呢？所以有一些事情上吧，最终还是要回归客户群体。咱们再说1000到1万，当这个客户啊，他是用实际行动去购买一个产品的时候，你别管他嘴上怎么说，这个时候呢，你就知道他的内心真正想拥有的是什么。究竟是一个保时捷还是一个小米？究竟是遥遥领先还是某一个其他的品牌？这都不重要。主要是看他的消费在哪里。如果呢，他一边开着保时捷，然后呢，一边呢告诉你呢，他这个要这个说这小米苏7好的时候，那你就得质疑一下他的动机了，对不对？所以啊，当这种东西的时候，不要再老提它了，天天拿这个东西绑定到这个品牌身上，实际上对这品牌呢是一种怎么讲呢？是一种这个退步，是一种损伤。真的应该是什么呀？再慢慢的隐忍，是不是把这个产品砥砺就是做好了？打磨这个产品，真正的做到了，真正在某一个技术上，我们做到断崖式的这个，咱们说这个超越，对吧？我们少了什么领先，怎么样？当你说这些话说多了的时候，实则上就暴露出来，内心当中啊其实是不自信的。对，就这个东西，看好有一些真正有实力的人，比如说业余的拳击手和专业的拳击手，你会发现呢，那个叫的最狠的往往是业余的，而专业的那个呢。他是不说话，但是他一出手呢，往往可能会怎么讲啊，一拳把他给打趴下。这就是专业和业余的一个区别。所以我还是希望他对他这个话当中，尽可能的不要再把什么这个遥遥领先挂在嘴边，不要把这些什么民族的、什么爱国的这类东西都绑进去。对，就这种叫做什么道德绑架，而是你真正的要靠产品占领这个市场。当我们真的可以达到这个全球手机。或者说这些你的产品的这个份额的时候，你不用说，别人都知道你的肌肉就是有多么有力量，否则的话呀，只是觉得是一个跳梁小丑。好，今天呢就跟大家聊到这里，喜欢我的朋友可以点赞、收藏、订阅、关注，感谢大家，下期见。